都能够同盟造就。感恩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阿们，阿们。感谢主，哈利路亚。我们把时间交给老师。哈利路亚哈。Hallelujah. 这个刘是我妈妈哈。哎妈，这个给你了。啊。来来来来，你就在旁边多多听就好。感谢主，感谢主。谢谢你了。谢谢你妈，谢谢你的妈妈为我们一直来的带导与守望。我妈不会讲话，那边是关机的啊。哎，能关起来哈。好，我开始了哈。哎呀，我觉得回家真好，哎，能够陪父母亲啊，这个是我非常喜乐的时候啊。好，我们非常感恩啊，谢谢金牧师啊，谢谢我们好几位同工们呐、都在这边呐、一起努力啊，一起来服侍啊。这一个恢复啊，并不容易，那我们很珍惜。也是盼望弟兄姊妹要特别留意，要小心啊！那个加入的人一定要你们清，这个比较清楚啊。那我们可以让他们先进来，然后教他们怎么样把名字改了，但是，一定要是清楚的，这样才能保护到我们大家啊。主啊，我们何等的感恩，给我们一个新的起头啊！若没有你，我们什么也不能做。从去年年底啊，到今年的二月底，主，我们真是啊，经历你啊百般的恩典啊，万般的祝福。主，若没有你，我们什么也不能，什么也不行啊，什么也不会。但是啊，借着这段时间，整个世界局势的发展，各方面的情况，重新的一个让我们有一个重新的起头，是吧？今天在这个4月18号星期一的开始，我们啊就是啊经过的整个的复活的日子，是吧？重新的让我们也有一个复活的新的起头，来学习你的话语啊，来导读你的话语，来进入你的话语。因此啊，我们就格外的求主能够恩典加多在我们每一位弟兄姊妹的身上。主，你与我们众人同在，我们接下来的时间完全交给你，也求主能够大大来祝福我们。这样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名，阿们。好，那弟兄姊妹啊，我非常喜乐啊，终于来到了老师很想交通的，但是呢又没有什么时间啊进入。其实我们这么多年啊，那个摩西五经大家绝大多数啊，只要是这个北海的弟兄姊妹基本上都知道了啊，都已经都听过了啊。虽然可能你们掉了蛮多东西啊，老师自己也很清楚啊，民数记、生命记啊都不容易啊。但是我们起码知道说我们已经经过了这一个过程啊。那怎么样能够帮助弟兄姊妹真正的深入啊？其实是有一个方法的，你不是听多少，而是看你能够讲多少才是属于你的。光是听啊，我听过了，我这个也懂，那个也懂，那个你试试看，叫你讲的时候你就知道能不能讲出口啊。很多人啊，这个得救的时间也不短啊，几十年的都有，但是呢，你叫他为主讲几句话讲不出来啊，这个就是什么样，平常操练太少啊。那我去年大概七八个月以前啊，开始了一个英语区的一个这个诚心的生活。刚刚开始的时候，刘聪弟兄他们都还来啊，我发现了，那不错，跟的还刚刚时候还跟得上，但是久而久之你就发现了一个很特殊的点，你要一直进入，这八个月啊，我发现那个。只要参与的弟兄姊妹啊，他的不管是英文的水平成长啊，他那个圣经里面的话能够为主说话了。现在每一天我们为主说话，以前啊只有这个我只有35分钟给他们，现在都快要一个小时。为什么？因为每一个人都有好多话要说。同样的我们这个早上啊，从7点到8点这段时间我们空出来给弟兄姊妹，对不对？那我就希望弟兄姊妹能够好好的珍惜这段时间，那么在神的话里面能够深入以外，
也能够借着同样的话来为主说话，操练都可以，每一页都是有很多的丰富啊。你只要听，然后根据圣经，我们的基础很清楚啊。所有的事情啊，接着三件事啊，读出圣经中的事实，圣经讲了什么，没讲什么啊，然后那个读出什么圣经中事实背后的启示。那么我特别哈、啊、这段时间呢、啊，本来啊那是考虑三月以后啊。三月以后啊不太容易，所以呢我就主日聚会的时候、啊、特别在主日早晨呢、啊、有一段时间哦、就是还是继续的操练。我没有特别的邀请，因为我知道现在的情况比较特殊，我也没有讲哦、要来的反正就来哦、听哦、所以这个事情啊就是这样子一直被延续下来。那每一个主日早上、啊、我们讲的时候我老是用这个什么启示录、这个讲的、已经都好几个礼拜了、昨天我是正式把一个段落先把它讲完。你讲完了以后，你就对启示录的 解释方式就有很深的一个印象了，有过去派的、这个未来主义的、还有这个理想主义的理想派的讲法，还有历史派的讲法，有好几种。原因是什么？我就重复的讲了三个礼拜。那你只凡是你进入以后的人，你就对那个启示录的解释方式啊，这个诠释学啊，你就有特别的一种深度和一种理解，你知道吧？好，来，那个现在雅各、啊、你尽量换成你的那个荧幕，好，你尽量换成你的荧幕。然后、你就下一页吧。好，因为 你这样的话、哦、我们比较能够控制、哦、那个好，很好。我们现在这一次、哦、那个我请雅各还有 Wilson 弟兄两位、哦、那将老师跟他们讲从哪里拿资料、哦、怎么样去整理、哦、然后先、完成这十讲的内容。但这十讲不是说十天就讲完了，那没有那么容易啊，因为这十讲有500多页，就看你怎么进入这些话语。你有没有发现一个很有意思的事哦？这个就是已过到现在都是一样，只要你在深入到主的话里面，你会发现每一章节都有滋味的，有滋有味的，很多的东西可以谈，很多的东西你都可以看得到哦，主是怎么样的来帮助我们、啊、认识神的话、哦、那现在的话我们这边呢有几个地方，因为、整个新约、这个马太马可路加约翰这四卷福音书，我们曾经花过一点时间，大概几个月的时间，用这个合参的方式跟大家讲，没讲完，老师心里面很有数，什么东西讲完了，什么东西没讲完，我心里面有数。但是那个方式、哦、我想已经进入到弟兄姊妹里头了，所以我觉得既然要有一个复活的开始、就干脆、啊、从这个、历史书里头的这个、使徒行传开始来、哦、那使徒行传总共有28章、哦、那28章的内容其实很丰富、哦、几十页，那就看你能不能把这个里头的话语啊能够真正的带起来哦。那我是觉得要给弟兄姊妹有一点功课了哦。这个什么功课呢？就是不是只是你听我讲，我们第一讲哈、哦、就是第一章到第二章里头啊中览的部分，就是把使徒行传到底是讲什么的哦，内容大致上的跟大家讲稍微分享一下，我们会用一段时间来讲这个、哦、那能不能一个礼拜就讲完我不知道、要看你们的、消化水平有多高哦，你们能不能加速、你只要讲得完我们 就、下一节、下一讲我们就开始、哦、没有问题的、哦、但是、啊、我们不急，我们只求主能够在我们的生命里面有一个扎根的机会，然后看看、啊、圣灵在使徒身上所做的每一件事是何等的奇妙、啊、那么、在这个里头啊，你可以看到右下角、啊大致上给你们有几个 outline、啊、这个大纲、
基督从升天开始啊，到马可楼的祷告，拣选了马提亚啊，做第十二位这个使徒，然后五旬节的圣灵的降临的时间，然后彼得啊，他怎么样传道，使三千人得救，然后门徒是怎么样变卖他们的田产家业，然后凡物公用的这个历史，非常非常。其实啊，我们很常听到的所谓恢复初代教会的那种历史啊，是特别就是讲到这两章的内容。好，那我们来看新约的背景啊，整个新约背景里面啊，就是我不知道这第几页啊，第四页吧。好，弟兄姊妹啊，你就全部打开来啊，让弟兄姊妹一次性就看得够啊。我们在之前的时候特别提过启示录，有特别还有那个整个圣经历史的背景介绍的时候，有特别把初代教会新约的时期的背景跟大家讲。耶稣基督这个对，你就尽量那边分享就对了啊。好。那个从主耶稣基督他的出生就是人性的生活 incarnation 啊，成为肉身啊 human living 就是人性的生活，然后 death 就是他的十字架 crucifixion 啊，主钉十字架啊，那之后。然后经过的 resurrection 啊 ，be buried 就是啊被埋葬，然后 ascension resurrection 就是这个复活，然后 ascension 就是什么？就是他的这个升天，好，到成为赐生命的灵，然后再进到我们里面，然后完成整个基督啊这个整个新约里面他要完成的这个计划，好。那从刚开始的时候，那个时候啊，还是提比流的时代，当时啊，保罗还叫扫罗啊，还是常常怎么样啊，忤逆神的，要听到啊谁那边呼求主名啊，就把他们下监在你这个监牢里面的。然后后来主在他去大马色的路上，然后遇到他了，然后他信了主，光照他了，然后整个人呢、啊、就改变了。那么这个是大概主后30到40年之间的事啊，这只是这个头十年，后面呢40到50年的时候啊，有加利古拉啊，这个第二个接续的这个该撒，然后有格老丢啊，到了50年的时候，这一段时间40几年到50几年啊，是保罗三次传福音旅行的那个 journey， 就是他的整个的旅程。的那一段时间那后来到了尼禄的时候啊，时间蛮长的，一直到彼得保罗都寻道的时间为止，这个时候还没有到这个主后70年左右圣殿被毁提多太子然后这个把整个耶路撒冷整个都拆下来，因为这件事是相当相当的怎么样相当的激烈，所以呢就造成了这个很多的人以为这就是他们的所谓的世界末日就是所谓的神主要再来的日子，所以这个是过去派解释这个启示录的时候的其中第一种讲法。好，那后面呢又经过了好几位这个该撒然后一直到窦米仙，那窦米仙呢就他那个时期啊，约翰就被下在这个拔摩的海岛上写的启示录。好，那从头开始在前面的话就有四福音，然后把一直到使徒行传把它写的这个整个的描述出来的时间段，基本上是在保罗三次传道的期间而已。好，所以离保罗的寻道就是在2 Timothy 就是提摩太后书的那一段时间还有一段时间，听得清楚吗？也就是说使徒行传讲的不是保罗的最末了的情况，
而实际上可能保罗 还是被判无罪的。你可以看到使徒行传里面所讲的内容都还是蛮正面的，面对这个罗马，面对这个官员，官员也对这个基督徒啊也比较有同情心啊。一直到尼禄开始以后啊的后期，然后发生了很多的事情，他焚烧这个罗马城，嫁祸给基督徒，这个时候才变成很负面了。也就是说，保罗是在五六十年代期间，从四十几年到五十几年这一段时间的三次传道是他们的黄金十年啊，这个整个基督教的扩张的 黄金十年。那么这个黄金十年呢，他们的这个无论是在教导或传福音啊，都是相当迅速的。而且呢，这个神啊，将人数啊，得救的人数啊，天天加给他们啊，天天加给他们。这个是其这个使徒行传最末了的时候所讲的话啊。我们来看看使徒行传啊，他在28章的最后的时候。他说保罗在他自己所租的房子里面、啊、驻足了两年的时间。也就是说在这个不是只有保罗一个人哦，谁还在啊？这个医生啊，路加都还在，对不对？他驻足了两年，然后这个两年呢，凡来见他的人他都可以接待耶。他居然，他明明是被关押的，但居然可以接待这个客旅，而且他放胆讲传讲神国的道，神的国 Kingdom of God， 神的国 KOG、哦、神国的道，将主耶稣基督的事教导人，并没有人禁止。有没有？这是这个在传福音啊第三次应该是三次传福音的时间啊，他总共有四次的旅程啊、哦、那么到了这一段的时间呢、啊、其实是是福音广传的时期，福音广传的时期啊，从耶稣基督之后大概二十几年的时代，几乎就一整代的时间。好，那我们可以看啊，在主后大概32年左右啊，这个细节的话，因为它有计算的问题啊，那32年左右，基督升天，那么62年左右呢，保罗啊就被囚于这个罗马的。所以这一段时间是什么样？是使徒行传的时间啊，整个的时间段啊。那么好，我们也来看这个使徒行传的作者是谁啊？路加。路加的背景很特别，第一个他是少数圣经作者里面是不是犹太人的，他是一个外邦人，并且呢他是一个医生，所以很特别。每一次保罗啊，保罗在传福音啊的时候，特别他的行程里面有船的，你有没有发现？哎，我们在那里有份，也就是说，这个我们里面呢、啊，路加已经讲到了，是他也在其中了、啊，他去过那里，懂吗？所以这个部分呢、啊，我们在读使徒行传的时候，你会越读越进去，你会越读越有兴趣的，你知道吗？因为使徒行传写的特别有味道的啊。在保罗第二次他旅行传道的时候，他就加入了整个的宣教团了。那我们现在啊，常常到不同的国家去传福音了啊。我们短宣跟这个保罗的这个行程也都很像的啊。那我们也曾经陪伴了他也曾经陪伴保罗啊，到了罗马。历经的船难然后保罗呢寻道之前呢、啊、那唯有这个路加陪伴在他的左右哈、啊。好嘞，我看一看这样子。哎，不对，你们那个档案哦，那个档案好像没关系，那我们就继续开始啊。那个雅各、啊、你看看有没有办法把老师的那个影像啊丁选视讯啊，你就丁选视讯，这样的话秀出来右上方不会是一个空壳啊。好，那我们就开始讲
讲述啊，这个接下来的这一段话。那么这个到了第六页啊，那你可以看到整个使徒行传它总共写了28章啊，这28章里头了，头5章记清楚啊，它是传讲起初代教会刚刚开始的时候，那个12个门徒就是 使徒啊，彼得与其他的门徒啊一起啊来服侍神的整个的经历，包括呢在第二章的时候讲到圣灵的降临，然后甚至于啊他开启了犹太人信主之门，然后让3000人同时信主，这个是啊耶稣基督之后哦啊，然后所形成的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复兴。哎，弟兄姊妹，3000人不容易啊，你想想看，今天有任何一个教会它是超过3000人的，那是怎么样一个光景，是一个极大的复兴啊，极大的复兴啊，不容易啊，其实单一的教会啊，所以你不要小看彼得啊，不要觉得他好像是什么都不懂，不，然后有时候哈、啊，保罗啊，在加拉太书里面还斥责他，那他是神给他的勇气啊，那当时的话对这个彼得是何其尊重，哇，那个大明星一样的，那不是那么简单的事啊。然后到第六章的时候，到第八章之间呢、啊，教会就受到逼迫了。但是这个逼迫啊，不是从这个罗马人来的，而是从谁来了？而是从犹太人来的，包括的斯提凡的寻道啊，然后腓力啊怎么样的哦、啊，到外面去传扬福音啊，都在这一段时间。这个从前头啊是在耶路撒冷传福音，那么后面呢就从耶路撒冷。转到犹大跟这个撒玛利亚等地去传扬福音了啊，这个就是啊的第六到第八章之间啊所讲的一些故事是非常丰富。然后第九章呢，乃是啊扫罗刚刚的这个坟墓登场，他看到斯提凡被寻到的时候，他还站在旁边呢、啊，还看着衣服的这个少年人的扫罗啊。但是啊学识各方面相当不错，在加马列的那个手下啊学习啊，那大树人扫罗啊，这个是大学城啊啊。然后后来呢他进来的时候，但是呢整个的教会的主轴不是他啊，整个教会主轴仍然在这个彼得的这个执事底下。彼得呢前面啊在第二章的时候开放这个开启了整个犹太人信主之路，但是到了第10章啊彼得啊就开放了外邦人信主之路。记不记得、啊、在约帕的时候啊，然后他看到天上啊有4角的大布啊，这里面啊盛满了这个所谓的可憎之物啊，不洁净的，但是啊有3次天上啊有声音向他说，彼得把他这个拿起来吃了啊，就要吃的意思就接受，其实就什么接受那些看起来是不洁净的人的意思，就是外邦人。就后来没有多久，哥尼流的使者就来啊，把他接去，就得着了整个这个哥尼流全家啊，这哥尼流啊是真正的外邦人信主的头一号了。啊，奠基了。那我们现在这个144000人里面所看到的，从无数的从各国各邦各民各方来到这个主面前的，这就哥尼流是第一号了。哦，我们这些人也是。好，再过来呢，就进到了13章以后，这个扫罗啊，保罗又叫扫罗哈，就是扫罗原来是他的名，后来改成保罗。扫罗是伟大的意思，所以这个 King Saul 哦，这个是呢扫罗王，哎呀，是极其伟大的王的意思。但是呢，保罗却是什么 Paul 啊，却是 small 小的意思。哎呀，我是何等的卑微的意思，我是罪人中的罪魁。所以一个人的名字改变，不是只是他名字改了，而是他的整个的领受和人的整个的性质，整个的生命都改了。好，那后面呢？从13章到28章，你就发现了整个的执事 ministry
就是完成神工作的这一份，从彼得的身上就转移到这个保罗的身上。而且呢，彼得啊被称为啊犹太人的使徒，而保罗却被称为外邦人的使徒。所以前面还是啊集中在犹太人当中的，后面就开启了外邦人的路，然后借着保罗发扬光大啊，传扬到这个各地去啊。所谓的地级啊，可能是当时所以为的什么，所以为的也这个西班牙啊。那在马太福音十六章啊，这边有讲到一句话啊，我们一起，我还告诉你，你是彼得，对不对？是彼得把外邦人的信主的门打开了，是因为谁说的？主耶稣自己说的。他是你这个突然之间，彼得呢，这个考试考第一名呢、啊，难得、啊。你是基督，是活神的儿子啊！这一段话在该撒利亚腓立比的境内被揭示出来，谁第一个认信耶稣基督啊？就是彼得啊！所以他说：“你是彼得，我要把我的教会 ，my ecclesia， 建造在这磐石上。这磐石哦，谁才是磐石啊？”很多人以为这个磐石是彼得，因为彼得的名字就叫 stone， 就是石头的意思。但是这磐石乃是基督是磐石的意思啊！我要把教会建造在这基督上，阴间的权柄不能胜过他。我要把天国的钥匙给你，凡你在地上所捆绑的，在天上也要捆绑；凡你在地上所释放的，天上也要释放。啊，这个就是。讲到彼得的这一件事情，讲到他的权这个神所托付他的功课。好，我们再接下来啊，讲到了这个从我们细看啊，保罗在这二十八章里面，他刚刚开始信主，那是第九章，他从十三章到十四章哈，这段时间啊，他是第一次的旅程，从哪里啊？他原先教会是在耶路撒冷奠基，然后啊，这个叫耶路撒冷的路线是核心的路线，我这个中心化的这个教会，然后传扬福音到地极。但是安提阿的教会的路线，你就发现了，他不强调安提阿本地，他强调安提阿的这个负责的同工五位啊柱子啊，然后差派的保罗和巴拿巴出去传扬福音。所以安提阿的教会是奉差遣到全地区的教会的，所以这个是两条很特别的教会成长的路线图，蓝图不一样哦。一个是就是我要扩大我教会本地的力量，然后我把我的教会啊教堂建得越来越大越来越好，全世界的人都来找到我，这个叫耶路撒冷路线。但是安提阿的路线不是，安提阿的教会啊，它的五个里面核心的同工居然差派了两个最优秀的出去传扬福音，所以他的重点不是在本地，他的重点在宣教啊，在各地的啊。然后第一次的旅程走的路啊，虽然不多，但是啊，第一次旅程啊，当时啊，以谁为主啊？巴拿巴为主，保罗呢只是跟着他的啊配搭的人。但是你就发现啊，在这个里头啊，神就开始打磨这个保罗，神就开始慢慢慢慢的把那个整个好像使徒的那个权柄啊，从巴拿巴和保罗，每一次刚开始第一次旅行的时候，一定是巴拿巴在前，保罗在后，圣灵的说话从来不会乱讲话了，这巴拿巴在前，保罗在后，一直是圣灵的次序。但一旦到了第二次以后，你就发现圣灵啊在那边有一个不同的说话了啊。其实在这边啊有一段话很特别，把保罗那一次啊又叫做什么扫罗又叫保罗，然后他就站起来向为主说话的时候，他突然之间圣灵就开始使用他，而且后面呢你就发现都是保罗和巴拿巴。保罗和巴拿巴，所以我们这个细节我们会慢慢的看到圣经里面去啊，所以你就是你会发现，哎呦，这个很有趣哦，这个事情是蛮多可学的。然后后来第一次去旅行以后啊，后来他们就一起回到了耶路撒冷。那在耶路撒冷这边啊，有一个大会啊，就指明了
这个传福音啊，是不是可以在外邦人中传？那外邦人是不是一定要受割礼的问题？这是第一次，好像奈西亚这个信经的开始，好像以弗所会议，好像什么什么大会，耶路撒冷的这个大会啊，就是在第十五章。好，那第十六到第十八章啊，就是他第二次的行程，因为他当时已经到了从这个耶路撒冷这边开始啊，然后所走的路就很多了。啊，那他是一个回圈型的，什么意思啊？他先回到安提亚，然后再从安提亚，然后去传扬福音。那原来啊，这个保罗跟巴拿巴啊，在马可的事上啊，马可福音的那个马可，他原先第一次啊跟着大家，然后做到一半，那他发小脾气了，自己就溜走了，跑掉了。啊，保罗认为这样的人不可以把他带走。但是那个巴拿巴呢，对他自己的侄儿很有他的想法哦。那当然好处讲就是啊，扶持那个侄儿的成长啊。那坏处讲就是他巴拿巴和这个保罗的执事从此而分开，分道扬镳了。之后很可惜，巴拿巴的这个名字就再也不出现了。啊，那后面呢？全然的圣灵的工作全都是记载在什么，就保罗的身上。那保罗呢就选择了陆路走了。那么从陆路以后啊，就是一直去传扬福音。耶稣的灵不允许这个圣灵不许可他在小亚细亚传福音。然后后来他在米西亚哈，突然就是啊在夜间梦到了马其顿的人的呼声，假如你过来传来帮助我们吧。就从这里啊，你就可以看到很明确的路加医生就正式的介入到这件这个整个的福音里面。也就是说这个整个传扬使徒行传的那个整个的行传的作者真正啊路加开始介入了，就在这个时候很确定的啊，因为我们就一起去了什么？去了腓立比。腓立比呢是马其顿的第一个防卫城啊，然后他们是坐船去的，所以这个时候路加已经该跟他在一起。然后到了腓立比以后呢，过程很精彩了啊，卖紫帛布料的那个妇人啊，那后来又被下在监牢里面啊，那个故事相当丰富啊，就讲。一下子讲不完了啊！你是去的人啊，你就历历在目，因为这个是路加亲自去的，所以他的讲法非常非常的生动活泼。再从腓立比到塞萨罗尼卡，就是啊帖撒罗尼迦，然后传扬福音。然后又到了好几个地方，然后到了后来到雅典，最后呢又经过了整个哥林多，然后到了以弗所啊。这在哥林多他就待了大概一段的很长的时间了啊，1.6个月啊。然后后来到以弗所也是这样子啊，传扬福音时间更长啊。然后后面呢才又回到了这个撒玛利亚啊，不是该撒利亚，然后再回到这个耶路撒冷。好，然后后面呢第三次的一个旅行的时间呢，你会发现啊，它这个非常好像有点接近啊，但是实际上呢这个路径图啊，我想我们到时候哈，我们会一一的介入，还是几个重点：耶路撒冷、安提阿、腓立比、哥林多、以弗所、该撒利亚。你要知道哈，这个工作啊，虽然每一个地方都撒种，但是它有重点，它有重点。那我们就从这个哥林多前书、后书、以弗所书、腓立比书这些就看出来，这个保罗对这些地区啊的一个照顾、喂养、成全。好，这个时候呢，以弗所啊，他就待了2年又3个月啊，时间比较长。好，再来。
好，我们看到他第三个第三次旅行讲完了以后，然后后来啊就要经过那个受审的这个时间了哈。这些部分呢，你们可以这样子说哈，弟兄姊妹啊，不怕啊，不怕重复的啊。特别在待会啊，老师开始啊，让弟兄姊妹啊呢拿起一个负担，就是讲这些点，你就发现了，光是讲这些点，你把那个整个的使徒行动的结构讲得非常清楚啊，都相当不容易。一旦你了解清楚以后，你知道怎么样吗？你下次哈、啊，如果有机会啊，走一趟这个保罗的三次旅程啊，你自己亲自走一趟啊。老师没有那么多钱呐、啊，不然的话我真的是很乐意哦、啊，带着大家讲每一个地方有什么样的故事。比如说这个整个新约的过程啊，基本上小亚细亚的七个地方教会，每一个地方，以弗所、士美拿、别加摩、推亚推拉、撒里、菲拉铁菲，你就发现它是一个什么，这个顺时钟的这个方向的一个城市啊。从哪里开始看？从拔摩的海岛开始看。好，你知道这个故事以后，你再看哦、从耶路撒冷路线跟安提阿的路线，它影响力有多大的不同啊？那从安提阿的话，它真正的传扬到整个欧亚，整个的福音的广传去了啊，这个是相当不易的啊。那我们现在看到他这个后来啊受审被囚的那个整个过程，你记不记得他后来啊又要经过以弗所要这个执意啊要回到这个耶路撒冷，经过该撒利亚啊上岸的这个整个的过程啊。那现在呢？当时他这个保罗啊，就吩咐人啊去找这个以弗所教会的长老们啊，来到他这边，在港口嘛，跟他们讲，我再也见不到你们了。事实上啊，事后证明啊，可能他们后面还有再见面。为什么？这一次的话，只是他第一这个要经过这个被囚受审的过程。从21章一直写到26章，非常精彩啊！那这个过程呢，人家要杀害他们啊，然后后来经过了第四次的旅行，这个是怎么样？是完全是被掳的过程啊，完全被掳的过程。那么从耶路撒冷啊，后来被逮捕了，然后再经过该撒利亚。从耶路撒冷到该撒利亚，就有人要想办法啊，想尽办法要把他杀了，对不对？啊，还发誓说，如果不杀了他，我们就不吃不喝了。哇，那这些人就很惨了。后面也没讲他们有没有不吃不喝了。反正到了该撒利亚呢，就坐船啊，就是经海线。这个第四次旅程期全都是海线啊，这整个的Mediterranean Sea 就是地中海啊，怎么样的过？那么在过程当中还跑到很多土著的地方啊，甚至于被毒蛇咬了，然后还这个保罗竟然没死，他们本来认为他是坏人，就后来变哎呀他是神，记不记得？然后后来到了马耳他这些地方都是在圣经里面通通提到的地点啊，这些点啊，这个到现在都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观光圣地啊。然后后面呢，然后他们从这个意大利的这个南方，然后上岸了以后，然后再走到罗马的整个的旅程，就停留在第28章。后来罗马帝国的人呢、啊，因为也尊重他是罗马的公民，所以呢，各地都给他很特殊的待遇啊，这个都是啊，在这一页啊，我们都看到。好，所以我们现在已经对整个的历史啊有一点简单的一个鸟瞰。我们接下来哈、啊、有500多页啊，那全都在跟你讲这个整个的细节是什么。然后讲完的时候你会发现，哎呀我听过了，但不要担心，你进到这个圣经里面，它有很多层次的。同样的一个人呢、啊、你可以看到它的内容是相当多面的啊。好，我们进入到《使徒行传》第1章、第2章里面。
好，我们首先呢、啊、来读一下这个圣经的经文啊，提阿非罗啊。好，这边当然就有人就问提阿非罗是谁啊？那这个有很多的故事啊，我们慢慢说。我已经做的前书，论到耶稣开头一切所行的教训，直到他借着圣灵吩咐所拣选的使徒以后呢，被接上升的日子为止。前书是什么？就是路加福音嘛，啊，路加福音嘛。好，那这个就你可以把路加福音当成怎么样？路加前书，那路加后书就是使徒行传嘛，啊，这个后书是这一卷。那么，他开始讲的这个了，他说他受害之后，就用许多的凭据将自己活活的显给使徒看，40天之久向他们显现，讲说神国的事。两卷书在圣经里面的受众很特殊，比如说你在读这个启示录，你就知道它的受众是七个地方教会嘛，以弗所、士美拿、别加摩等等嘛，对不对？那许多的书都是受众就是所有的基督徒或者是全世界的人，但是很特殊的是路加福音跟使徒行传的受众只有一个人，叫做提阿非罗大人啊。那这个就问题就来了，提阿非罗是啥意思啊？是什么人呢？是什么特殊的人？为什么会特别为他而且写的相当详细？这就有好多种讲法了哈。其中的这个一种讲法就是提阿非罗神所爱护的人呐、啊，哦，这个名字这个意思啊，说哎，神所疼惜的啊，神所喜悦、啊、神所要高举的人呐、啊，就叫提阿非罗。他的意思就是面对所有人、哦、其实这个讲法有点说不通啊、有点说不通。那么、另外因为他特别讲的大人、啊、是当地的一种特殊的名称，什么什么某某大人，好像你是这个监察官、御史大人，你是什么这个钦差大人，他那个大人是 有意义的。所以 你如果只把他太象征性寓意性的讲法的话，其实不太能讲得通。虽然这样的解释也是不错啦，就是针对所有人，但是啊实际上可能有差距。那有一种解释啊，认为啊提阿非罗啊可能两种，他是法官或者他是律师啊，就是啊 帮你要陈情的。但你要帮这个保罗陈情，你自己本身要讲得清楚啊，你到底发生什么事啊、这个前因后果你要搞清楚。前书就是前因，因为、保罗、啊、要被审嘛，要到罗马这边要被审，那审核的话，那前面是发生什么事要讲清楚，这叫前书。那么后面呢就是讲到保罗他后来发生的事情还有他自己的见证，这叫后书，好不好？这叫后书。好，那他就讲了这么多的事情以后啊，就是说他受害之后用许多的凭据将自己活活的显给使徒看，40天之久就向他们显现，他们都在干什么？讲说神国的事。也就是说耶稣基督受害升天之后最重要的工作是什么？传讲 Kingdom of God KOG 神的国的事。哈利路亚。耶稣和他们聚集的时候就吩咐他们说，你们不要离开耶路撒冷、啊、你们这些小群、啊、就留在这边，要等候。要等候谁？要等候父所应许的，天父、啊、所应许的，就是你们曾经听过我所说过的，对不对？我说什么？约翰、啊不是使徒约翰、啊、约翰是、这个施浸者约翰，他是用水施洗，对不对？但不多几日，你们这些人要受圣灵的洗。那他们在聚集的时候就问耶稣说了，主啊，你要复兴以色列国是不是就在这个时候呢？啊，这心里面想着要当官了、啊、要当这个左右护法了啊。那耶稣就讲话了，耶稣对他们说，父凭着自己的权柄所定的日期时候啊，日期不是你们可以知道的，不是你们能够了解的啊。但是圣灵呢降临在你们的身上，对不对啊？
你们就必得着能力，并且要在耶路撒冷、犹太全地和撒玛利亚直到地极做我的见证。所以这一点是很重要的，弟兄姊妹，你要了解整个的路线图是谁说的，是耶稣自己说的。使徒行传呢，它 Acts of Apostles 啊 ，Acts 就是行动的意思，行动的意思啊。那老师只能用这边来讲话哦，用手机来讲话，因为那个电脑讲话不太清楚啊。好，那这个耶稣所讲的，你们要在哪里来传扬福音呢？做神的见证人呢？他讲，先从耶路撒冷，耶路撒冷就是耶路撒冷路线的核心。从中心到圆周，从中心到这个更远到地极的意思啊。耶路撒冷、犹太全地、撒玛利亚，直到地极。耶路撒冷是这个王的居住的地方啊，犹大全地啊是犹太人的地区，撒玛利亚他是谁啊？是北国的代表，以色列的代表。然后呢，到哪里？直到地极。所有地方你都要做我的见证的意思啊。那你可以看到这个图里面啊，讲到从耶路撒冷是一个点，犹大呢是这个犹大国的那个主要的地区，撒玛利亚就是北国，直到地极。那直到地极就多了十二名使徒，他们都是奉差遣的人，到了哪里去啊？就是直到地极的各地去了啊。所以很多的部分呢、啊，是从教会的前进然后来说话，不再是用笔墨来形容、啊、那么到一章九节，他就说，说了这话，耶稣说了这话，他们正在看耶稣的时候，他就被取上升了，有一朵云就把他接走了，就一直到怎么样，他看不见了。我觉得这个事情是非常重要的一个事啊，主要是因为圣经里面讲后面会提得很清楚了，他怎么去他也要怎么回来、啊、这一次是一章九节，明明显显的是所有的 使徒们都一起看见的、啊、那还有他隐秘的去呢，在那个复活的早晨的时候，只有玛利亚他们看到了，对不对？他说，你还不要摸我，因为我还要先到我父的哪里去，是不是？那后来他再下来的时候，就跟所有的门徒见面交通突然到他们的所聚集的屋子里面门徒说，哎呀，这个我的神，我的主啊，就是说到他们看到耶稣他怎么下来的，隐秘的下来，公开的下来，隐秘的上去，公开的上去。好，在但以理书七章的时候十三节到十四节说，我在夜间的异象中观看我就见到有一位像人子的。这位人子，通常在圣经里面讲人子是人的儿子，是强调他的人性。然而我们对人子因为耶稣基督自称为人子就其他人就尽量少说，除了在旧约里面的时候，以西结、但以理都曾经至少以西结曾经自称为人子的部分但是那个人子并不是这个很独特的，而是很普遍的意思就我也是人的儿子我父母亲所生的，对不对？但我们讲的圣经新约里面讲人子的时候，通常是讲的基督而言。好，他驾着天云而来，他被领到了亘古常在者的面前，他得了权柄、荣耀、国度，而是各方各国各族的人都侍奉这位。那这个位很明显就是那位人子，他的权柄是永远的，他的权柄是不能废去的，他的国必不败坏，必不败亡。所以请问这个人子在但以理书的时候的人子应该是谁啊？就是我们的耶稣基督嘛。所以他不是只有在新约出现了，旧约就早就已经怎么样成名给你看了。好，那我们再看下一幕在启示五章，五章的里面呢，他讲到宝座上的形象。如果你现在对启示录已经开始像老师这样的熟悉，你就会发现他第一章看到人子异象，
第二章到第三章讲到七个地方教会的事，第四章到第五章就讲到宝座上的形象。好，那我又看见宝座与四活物并长老之中居然有什么羔羊站立，像是被杀过的。问题来了，在他之前他是听到大卫的跟犹大支派中的狮子，然后他是听见了以后他过来看，他就发现哦，有羔羊的站立，而且还是被杀的羔羊。所以这个两个类似同位语，前面讲的是什么，后面就是指他。好，这个是在圣经中的解经部分啊，常常使用的一种手法。好，我听见的是一件事，但我看见的是另外一件事。比如说使徒他听见他后面有大声音宣告说什么样怎么样，那后来他转过身来就看到什么七个金灯台并金灯台中的人子。这个部分啊，就是前面的听见后面的看见其实指的同一件事啊，就是人子大声宣告说人子在他后面向他说话的意思。好，那这个羔羊有七角七眼，就是神的七灵啊，要奉差遣往普天上去。而这羔羊前来就从坐宝座的右手中拿了书卷，他既拿了书卷，四活物和二十四位长老就俯伏在羔羊的面前，各拿着琴和盛满的香的金炉，而这香就是众圣徒的祈祷啊，很清楚了，香是什么意思？众圣徒的祈祷。你有没有发现这个是不是解经哦？这是圣经的作者自己告诉你的，听得懂吗？也就是说有一些是 interpretation， 你要解释它是什么意思，有一些是寓意性的解经，有一些是象征性的解经。而这香是众圣徒的祈祷，是谁的解经？是这个是启示录的作者自己的解释，就已经告诉你了，这就是什么意思嘛。哦，他们这些啊都唱着新歌说啊，哦，你配拿起书卷，谁是你？就是那被杀的羔羊，你配拿书卷，你配揭开其意，因为你曾被杀，用自己的血从各族各方各民当中各国当中买的人来，叫他们归于神，又叫他们称为国民，做祭司归于神啊，归于神，在地上啊执掌王权。好，那这个的话你就可以看到哈，它跟前面的那个这个耶稣对他们所说的话说完了以后啊，他就被升到天上去了，然后看不到了，对不对？后面呢就是有一个人子啊被带到亘古常在者的面前，是驾着天云而来的。所以我看到一个人子，这个人子是谁？是基督耶稣，他驾着天云而来，他曾经被领到亘古常在者的面前，他是得了权柄荣耀国度的啊，是叫全世界的人都能够侍奉他的，他的权柄是永远的，他是不能废去的，他的国并不败坏的。然后我看到这一位啊人子，就是呢站在羔羊就是站在那个宝座和四活物和二十四位长老中间的那位被杀的羔羊。哦，那这被杀的羔羊啊，哦，是怎么样？拿着书卷，他被切开书卷，他被切开蜥蜴，然后他用这个拿着书卷，然后所有的这些长老跟四活物都俯伏在他面前，拿着香，就这个香就众圣徒的祈祷，向着谁去的？向这个羔羊去的，懂吗？然后这位羔羊是这个曾经被杀，用自己的血买的人来，叫他们归于神，叫他们成为国民，又成为祭司，归于神，在地上执掌王权。谁能够有这个权柄？就是这个被杀的羔羊有权柄，就是讲到这个人子。这个人子就是《使徒行传》最开始的时候讲到的那耶稣基督，好吧？最开始的时候讲到耶稣基督上升的那一位。所以启示录里面讲到基督就是那个羔羊，他从神的手中接过一个被七印所封严的书卷，每揭开一个封印就有大事发生，第一印、第二印、第三印、第四印、第五印、第六印、第七印，对不对？
然后你再往下看啊，第一印揭开的时候啊，就是白马的事情。他说啊，我看到羔羊揭开第七印的第一印的时候，就听到四活物中其中一个活物说了，因为这个活物啊，声音如雷，说你来。四活物有哪四样？第一个是狮子，第二个是牛犊，第三位是人，第四是鹰。哪一个声音如雷啊？只有狮子哦，吼叫的声音嘛。我就观看，有一匹白马，骑在马上的拿着弓，并且有冠冕赐给他，他便出来胜的又要胜，是不是？在启示录的第六章里面讲到，这个是胜的又要胜的这一位，而且像狮子得胜的王的意思。他看见白马骑在马上拿着弓啊，弓箭嘛，哈啊，有冠冕赐给他，啊，他是有冠冕的。你要把他这个故意形容成 Antichrist 的敌基督，我实在很累了。那你也讲到说他是什么其他的哦，讲到基督或者是讲到其他的都，你也都可以说得通啊。说他是战争，他是征战的勇士，也可以说得通啊。但是要跟其他的几个马要连接在一起，用整面的事实来说，因为其他的几个马他都不是讲到人啊，他是讲到某些事，所以我们的其中的一个立场或者是我们的看法，它是福音啊，因为福音是胜的又要胜的，是第一，在使徒行传的一开始，神的话语就不断的胜的要用胜的，这是他第一个阶段嘛。所以在使徒行传的时候，他一开始的所面对的那个历史场景，难道不是基督徒在耶稣基督上升之后，他们的祷告是五旬节的圣灵的降临，然后之后是这个门徒就在众人面前站起来为主说话宣告，就一下子三千人就一起受尽归主。你不觉得那是福音的圣礼吗？你不觉得那是一开始的时候，基督一离开地上，然后基督一揭开七印的第一印，他就已经开始做的事情吗？这就是使徒行传开始的时候，他不是说没有战争、没有饥荒、没有死亡，他是有这些东西的存在，但是他也是神揭开的时候说明的，他的能力是胜了又胜，环境不能限制他，对不对？这是白马。好，那我们再看到红马。红马很明显啊，他是讲到战争的事啊，啊。然后啊，黑马呢也很明显讲到饥荒的事，都不够吃了嘛。灰马呢讲到死亡 ，pale， 这个死灰复燃，死灰啊，那个颜色都是灰灰的啊，这个没有血色，对不对？好，然后呢，这四印啊，就是四匹马各自直行往前啊，继续的往前奔跑，一直奔跑到什么时候啊？主的再来嘛？哦，难道都是负面的事吗？啊，当然也有正面的事啊！啊，这个是一直不断的福音，一直不断在历史历代都在传扬，而且很特别，伴随着战争、饥荒、瘟疫、死亡的时候，那个福音的力更强劲。啊，那个我记得啊，台湾呐、啊，在这个大陆啊。台湾的讲法就是被沦陷的时候，大陆就是个这个是个什么解放的时候，哎呀，那不管他怎么讲，是战争嘛，内战嘛，哎，但是那个时候到了台湾的基督徒，各地基督徒就是突然兴旺起来，就开始了传扬福音，在很短的时间里面，几万人几万人的进到教会里面来，这就是事实啊。有环境，有征战，有饥荒，有死亡的时候，神的工作就大大的在里面凸显起来。你知道有921大地震啊、哦，那时候我们都亲自参与了，还有参与的建设、参与的重建、参与的这个供应粮食、供应什么什么，跟那个五一二的那个汶川地震的时候，我们都做了。
因为我们实在是看到每一个地方它需要什么呀，它的环境来的时候正是一个人的尽头就是神的起头的时候，就后来那个福音啊就遍满了那个普里那个地方了。哎，普里那里面你知道吗，原来是有最大的那个佛，哎，就后来呢圣经各方面啊，主的话语好多的这个救助全都进到那里面去，福音就传扬开来了。战争、饥荒、死亡、红马、黑马、灰马，常有的事嘛，对不对？啊，伴随福音的广传，这一直是如此，直到主来嘛。好，那寻道者呢，在第五章第五印揭开的时候啊，这个许多的那个在祭坛底下那个灵魂啊，就那边在呼喊啊。主啊，你还要等待我多久啊？要我们等多久啊？你赶快来吧，是不是？等不及了啊！你们再稍等片刻吧，等到所有的人呐、啊，这里面寻道的人呐、啊，跟你们一样，那数目完成的时候，我们就来了。这一章哦，是第五印，那一直到第七印之后，好、哦，然后。才完完全全为他们伸冤呢。好，那么第六印呢，就是地大震动，日头变黑像毛布，满月变红像雪，这样的一个这个印证之后，神就借着第七号这个要揭开的时候，天上极近月有两刻钟，然后呢有七只号被分给七位天使，然后就开始吹号了。你有没有发现七印的结构前四后三，七印的结构前四后三啊，那么七号的结构刚刚好也是前四后三，前面四个啊，这个有这个四分之一的什么死亡，然后什么四分之一的什么从地海江河和日月星辰都一样，三分之一的三分之一，然后四分之一，哦，哎，不，先是四分之一，然后三分之一啊，那越来越多嘛，好、哦，好了，弟兄姊妹，这就是我们之前讲的那个启示录的事啊，对不对？然后你看啊、哦，一章十节开始，使徒行传，当耶稣基督上升以后，他要带下来的那个事情，就是后头所发生的事，我们先给你看的启示录发生了什么事。然后呢，哦，一章十节他说，当他往上去，他们定睛望天的时候，突然有两个人身穿着白衣站在旁边，说什么？说啊，呀，加利利人啊，你们为什么站着望天呢？这离开你们被接上升天的耶稣，你们见他怎么样往天上去，他还要怎么样来？你怎么看到去，他又怎么样来？好，那我们来看一看啊、哦。在撒加利亚书十四章四到五节，他讲什么？那日，他的脚必站在耶路撒冷前面朝东的，朝东就是太阳的那个地方，刚好是什么样？橄榄山的对位置。橄榄山再过去往东呢，就是到了死海了。好，他就看那个橄榄山，这山必从中间分裂开来，这山呢、啊、中间分裂，从东至西整个分裂开来，成为极大的谷，而山的一半向北面挪移，山的另外一半要向南面挪移，听得懂吗？哎，耶路撒冷在西边，好，如果你从西边来看，往东看、往东看那个死海的那个方向，中间就是整个橄榄山的位置，橄榄山呢要分裂，而且整个中间裂开来，成为极大的谷，从耶路撒冷一直到什么？一直到这个死海那边去。那么这个山要既然要分裂，那就自然，山的一半往北挪，山的另外一半往南挪，才能够从东至西成为极大的谷嘛。你们呢，只要从我的山的谷中逃跑，因为山谷啊必要沿到亚萨去，你们要逃跑，
就譬如啊，犹大的王啊，乌西亚年间的时候，大家因为那时候有大地震啊，逃跑啊，躲避大地震的时候的一样啊。所以耶和华我们的神啊，必要降临，有一切的圣者将要同来。也就是说，什么时候这个橄榄山啊分裂，从东至西成为极大的谷，从南向北挪移，然后呢，后来啊，你们就在我山的谷中逃跑，那么要延至到亚萨那个地方去，然后你们逃跑的时候啊，要知道耶和华我的神，他必要这样降临，了解吗？他必要这样降临，而且同着一切的圣者同来，好像那个启示录第十九章的时候啊，这个。人子啊，率天大军啊，那个整个的杀灭的那些败坏的这个兽啊，与那些啊同着兽像的这个的那些人。好，那我们来看啊，这个族是怎么升天的，但族是怎么来的，因为他讲的很清晰嘛。你们看他怎么去他就怎么来嘛。他去有复活日的早晨，玛利亚看到他在这个隐秘中的去，没人知道的嘛。他有没有公开的去啊？啊，也有，在复活以后的四十日，对不对？陪同这个地上的这些使徒们啊，这个坚固他们的信心之后，在他们的面前就怎么样升上高天呢？所以基督的成肉体经人生，经过死而复活，升上高天，这整个主的指示就是主自己他所完成的事，他乃是incarnation， 神成为人的 这件事不容易。那他也是 ascension 啊，他在众人面前啊，经过死与复活，升上高天，被埋葬，然后复活以后还升天，这个升天的过程也不容易，不论他是哪一件事，都是主所完成的事。哇，现在已经八点了，这个明天我们再讲吧，好不好？那老师因为有其他的事啊，我必须要把时间，所以你们这样哈，明天开始啊，那我是希望我们至少6:50以前啊，你们就起码唱诗祷告就差不多开始了，然后到了7点时间交给我，然后我老师讲到8点就一定要停啊，所以这个部分能够提前就提前，好不好？那雅各老师先把这个时间交给你，好不好？好的，老师加油，你们就开始要学习分享，要把这个目前我们讲的20页左右，那你们就学习分享讲起来，因为我们有10讲啊，10讲就是光是10天就讲完了，那你们压力很大的啊，因为这里面内容相当多了。好，那就交给雅各，你们开始啊分享，老师有那个这边就旁听就好，不能跟你们说话了。啊，好的。弟兄姐妹平安，那个，就是压力也很大哈。事先没有做什么准备，昨天才知道。要金老师分享完以后做一些简单的一个回应和总结啊，那就通过今天林老师所讲的吧，跟大家简单的回顾一下吧，是那个使徒行传哈。首先呢，老师是通过从新约的背景啊开始讲起，就是现在的这个图片哈，大家能看到哈，
通过这个图片呢，大家很清晰的能看到，首先就是基底流啊，加里古拉、格老丢、尼禄啊，包括一直到豆米歇哈，这几个就是罗马当时的一个皇帝哈、啊，他们那个以他们这个时间轴哈、啊、来分析，是60、70、80、90、100，就是我们主后的一个年份，主后主定时下呢，大概是在主后的32年的时候，好、啊，这个地方啊主定，然后呢保罗信主。啊，保罗三次旅行。那么《使徒行传》呢？它是在《使徒行传》啊，现在屏幕当中呢有一个，那是阴影的部分，白色的部分《使徒行传》的这个年份，大概是从2年到62年这个阶段。啊，这是咱们《使徒行传》的时间的轴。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呢，我们很清楚的知道，在经历罗马的几代皇帝当中，啊，这个时间轴很清晰。那么呢，新约背景简单讲完以后呢，老师又给我们介绍了一下这个作者嘛，路加。这里呢。下就行了，因为很熟悉，因为路加呢是医生啊，是外邦人啊，在保罗的二次的旅行的时候呢，加入了这个保罗团队哈啊，最后呢也一起到了罗马啊。是我们紧接着分享的是呢，《使徒行传》的整个的一个时间轴的一个概念。那么屏幕上打出来呢，是从第1章一直到28章啊。通过这个大纲呢，其实我们对使徒行传有个鸟瞰式的一个概念哈、啊。首先分为5个部分，从第1章到第5章哈、啊，它是通过来讲述以彼得啊为主人公来讲述的。那么特别是在第2章的时候啊，有我们熟悉的圣灵啊，在五旬节的时候呢降临的，当时呢哈、啊、彼得开始讲道，那么有人啊信主啊，这件事情呢是非常重要的，因为呢彼得开启了犹太人的这个信主的大门。这是第1章都是在讲彼得啊他的故事，以他为这个主人公来讲述。那么到第6章、第7章、第8章呢，就提到另一位重要的人物，就是腓力反啊，他是第一位的殉道者嘛。那么还有腓力。那么在当时这个，由于这个腓力反的殉道哈、啊，面临着教会的一个受逼迫的一个环境，因此呢，教会开始从第8章开始啊，就分散出去啊，我们的福音其实也跟着就是扩散出去了。那来到第9章的时候呢，因为斯蒂法殉道的最后呢提到了一个保罗啊，他是很虔诚的，但是呢他是啊反对我们基督的，但是在第9章的时候呢啊提到他了，提到他是如何去遇见主，如何真正的来归主的。那么之后呢，在第10章到第12章这3章呢，又来到了彼得的这个地方啊，因为呢，这里边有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就是彼得看到异象，哥尼流呢也看到异象，因此呢，彼得去给哥尼流看福音，让他全家都信主了。这个故事呢，其实也是非常重要的，也是因为彼得开启了外邦人的信主之门。由于彼得开启了外邦人的这个信主的大门后呢，之后的13章一直到28章啊，都回到了保罗的这边啊，因为保罗呢，他归主以后呢，他名字呢，就成了保罗啊。保罗的三次旅行呢，其实主要是谈到了啊，他去这个福音呢，向外邦人啊，
去传播的啊。那在具体保罗的算是旅行当中呢，最后一次是到罗马的第四次啊。这几次旅行当中呢，就是13章到第14章的时候，第一次旅行，然后回到耶路撒冷有一个大会，然后第16章到第18章的第二次旅行，19章到20章呢是第三次旅行，那21章到26章的时候是被囚受审的一个过程，然后呢最后呢就是27到28章的第四次旅行到罗马了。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当然有很多细节了，有很多细节，等老师分享到的时候，我再慢慢说啊。那么这几个呢，大家也可以截图啊，可以简单的看一下。这是第一次的旅行啊，从安提阿啊，然后又最终回到安提阿。第二次的旅行，这是旅行图，重点的几个城市就安提阿、菲利比、菲利多、以弗所、加萨利亚啊，最终回到了耶路撒冷，又到安提阿。那么第三次的旅行呢，啊，这是旅行图，啊，大家可以截图的时候，回去可以看着对照声音可以自己查一下吧，啊，因为到时候老师还要去具体的来讲啊。好，第四次啊，就是从加萨利亚出发，一直坐船通过罗马的最南方，然后登陆直到这个意大利的罗马这个城市啊。好，那么正式进入这个罗马书使徒行传的经文的部分的时候，首先呢谈到了一个受书的对象，就是加菲罗。加菲罗呢，因为在路加福音的时候啊，说这个提亚菲罗大人啊，因此你的这个大人呢，基金学家在这里做一个解释啊，这也是正式我们受书的对象啊，为什么是他了？因为提亚菲罗大人他有可能是法官或者律师，因为保罗哈、我们刚才讲到了，保罗由于被囚受审的时候呢，为了帮助保罗去澄清他的罪名。因此呢，就是路加呢，或者是加菲罗写这两卷书啊，因为既然要澄清这个罪名，要把事情的前因的后果呢分析的很详细，因此呢，这个路加呢会写两卷书，前书呢就是路加福音，后书呢就是我们今天所学的使徒行传，把前因后果分析的很详细哈，这是林老师跟我们讲的，就是比较认可的一个解释的方式啊，是这样的。那么受书对象解释完以后呢，又谈到了一个大家看大屏幕这个图片啊，耶稣亲自对他们说啊，你们必要得到能力，那在耶路撒冷、犹太全地和撒玛利亚，直到地极做我的见证。这就是福音传播的一个路线图。首先呢，这个图片当中这个中心点就是在耶路撒冷，犹太呢全地呢就是以色列的南部啊，撒玛利亚呢就是北部啊，就是以色列啊。那么直到地极，当时那个年代人们所认知的地级呢，大概是在欧洲的西班牙的地方。当然了，一直到今天来说的话，地级就是我们整个世界的所有的角落啊。这是耶稣啊给我们的一个教导啊和一个托付的使命啊。紧接着就来到了个耶稣升天，这个里面呢就是谈到了很重要的一点，就是耶稣的升天呢有两种方式，一个是隐秘性的，一个是公开性的啊。我们知道隐秘性的是第一次复活节复活日的当天的早晨啊，然后呢见完那个玛利亚以后啊，主就升天了啊。那么呢本节经文呢就谈到了复活后40天的时候，在众门徒中间啊公开的这个圣殿啊。那么至于赐圣灵啊还有主再来啊这些呢，
我们可以等林老师下一次再给我们具体的讲啊。好，那么在耶稣升天的这个过程当中呢，这里呢谈到了有这个但以理书啊，还有这个启示录的部分。那个因为这部分呢就挑重要的给大家说一下吧。这个白马啊，也就是第一印当中啊，这个白马胜了又要胜。林老师呢当时呢刚才跟你讲的是呢，其实在使徒行传的这个年代吧，于是当耶稣升天以后啊，彼得也好，斯蒂凡也好，包括后来的这个腓力啊，十二门徒也又有保罗啊，都是为了福音来奉献他们的一生啊。那么就是那个年代是福音得胜的一个年代，从耶路撒冷开始，真的是把福音传遍了整个地极，乃至今天我们都能够来听到这个福音。因此呢，这个白马这块就是胜又要再胜，就是福音的一个胜利。因此呢，我们在启示录当中看到这个白马的时候，我们就知道福音的胜利、福音的得胜，其实就谈到了当时的《使徒行传》里面所讲述的那个年代啊，也就是也就是这个福音的得胜，它就是在《使徒行传》那个年代。那么因为是启示录，它是预言嘛，白马也好，红马也好，黑马也好，灰马也好，其实这是并行的这匹马，它会一直啊。一直延续到主的再来。那但是呢，这个白马呢是寓意的，也就是自从使徒行传开始的，也就是我们所要学习的这段书开始的啊。那么我们现在这个时代呢，其实福音战争啊、饥荒、死亡都是在并存的啊。其实也就是我们也就是经历的啊，这个四个运的这个阶段当中。再往下老师就没有讲太多了，也是简单的给帮助大家啊回顾一下吧。希望也是对大家有所帮助，因为今天讲的大部分都是一个知识性的一个梳理和整理啊，还没有正式进入到经文的这个细节的部分。所以给大家一个概况式的回顾啊，希望对大家能有一个帮助吧。下面是我们每个人都要发言吗？还是怎样？节目时间吗？雅哥，我在的。那也是一样哦，分享了，他就是那个开头的分享嘛。他是这个序幕嘛，今天听了什么，讲了什么？哎，我没看到那个许昌美。他那个是个英国的。对，雅哥，你可以那个先点一个人，然后那个他们那个从第一次慢慢的讲，慢慢的分享，我们就可以把这个。使徒行传吃过来了，是不是吃下去？就慢慢的讲还是更好啊。今天讲一点点。金牧师，我在我的那个名字就是字母嘛，我还没改啊。对啊，那我要等一会儿。怎么没看到？啊、对，你先、那个、先点一个。字母就是我。对啊，先点一个。行。以后就用这个字母了。是不是 CSM 啊？XC 啊？对呀。对对对。我想想，应该是这个。我说。是的。好嘞。嗯。好嘞。
后面可以改一个字啊，就是让别人知道。啊，好好好，行。嗯，但我知道这个是。嗯，好，那个你点一个人吧，我们就一点点讲是最好，少一点，越少越好嘛。哦，讲的比较快，讲的清楚。行了，启春姐来吧，启春姐。好的，谢谢昌美啊，谢谢昌美姊妹，嗯，弟兄姊妹平安，真的非常的感恩，感谢我们又再一次能够在这个平台上能够听我们老师的分享。那么今天老师给我们讲了这个《使徒行传》的一个大概的一个概况，能够让我们来知道这个《使徒行传》从它的一个整体的从第一章到整个的28章的一个简单的一个概括啊。老师也再次的讲，就是让我们就是看到，就是从一个分类啊，从这个第一章啊一段一段的告诉我们啊。老师讲到就是这个特别刚一开头就讲了这个1到2章的一个细节啊，就是告诉我们就是使徒行传的一个总览啊，就是基督的一个升天啊，马可楼的一个祷告，还有就是这个拣选这个马提亚，还有就是五旬节圣灵的一个降临，彼得传道是3000人得救，就是通过老师今天就是讲使徒行传，也让我们就是老师也再一次的就通过啊概括，就是这个我们主耶稣就是这个升天啊，就是一个从启示录当中也让我们能够更加的回顾，也能够来知道，因为启示录也讲到了就是那几个教会啊，就是也讲到了就是这里头的这个就是这个扫罗变成保罗啊，就是也讲了就是大概的一个概况，能够让我们就是接下来可能要再从我们圣经章当中章节当中更能就是细细的去体会啊，能够也让我们更加的就是知道这些使徒们就是当时的一个就是过程。就是今天就是虽然第一天上来听可能是有点就是虽然就是听的就是有点概括，就是一个概括，但是我相信接下来我们只要就是每天用心的去聆听老师的这一个小时的一个讲解，能够让我们真正的向老师说，能够让我们说的让我们自己能够吸收，能够消化，再能够讲出来，我觉得这是我最重要的一个得着，也非常的感恩，也感谢老师感谢弟兄姊妹，我今天就分享这些。我看看谁在上面，那就请赵姊妹吧，赵姊妹分享吧。好的，感谢主，弟兄姐妹平安。哎呀，太好了，我们又可以一起过日子，每天可以有课听了。今天老师讲《使徒行传》也是我最想听的一本书，因为之前读《使徒行传》的时候，读得晕头转向的，不知道谁跟谁，怎么去哪里，就是一团乱麻一样。然后最，老师这样给我们讲，他讲了一个一开始给我们讲了一个新约的一个背景，然后又讲了《使徒行传》的架构和大纲，第一章、第二章，就是这总共28章。然后大概的一个总结，还有就是说他讲的提阿菲罗大人呢，就是这个人是谁呀、然后就说他已经做了前书，这个前书就是路加福音，这是我刚刚知道的。然后说前书哪一个是前书呢，就是等于是路加福音，因为这个使徒行传是路加写的嘛，路加是作者。然后又给我们讲了耶稣基督被上升的体上升啊，然后他向圣徒显现40天之久，这40天呢就讲说神国的故事，然后让我们就是也知道了使徒行传写作的历史背景和时间，时间就是主后的32年到62年之间，这差不多30年的时间，就使徒行传写记录了这么长一段时间的使徒的传道，使徒主要是前面是彼得，后边呢是保罗这两位，
两位主要的人物记录了他们的传道，他们的时间，他们的受逼迫，的时间的一个记录。然后还有就是老师又给我们讲到了，引申到了但以理书和启示录。那讲但以理书和启示录的时候，就是我们就比较熟悉，因为我们学启示录学了两三个月的时间，他讲白马呀、红马、黑马、灰马，这些就对我们来说就比较不陌生，就是有听起来就不是那么吃力，就比较有基础。尤其是在这个使徒行传，在保罗这一段时间，保罗这个四次传道，尤其这段时间老师没给我们上课，我就自己学习了加拉太书和那个和帖撒罗尼迦前书和后书。刚好第一次旅行布道呢，就是写了帖撒罗尼迦，不是写了加拉太书，就是加拉太书就是保罗第一次旅行布道的的那个写道的那个教会。然后第二次旅行布道呢，就是写了帖撒罗尼迦前书和后书。刚好老师这么一讲的时候，哎，还刚好有基础，这段时间学习的，然后老师这样一讲，就对这个学习，对使徒行传这个学习，就这个概念，他旅行布道的时间呢，然后经历那些教会啊，在这教会当中都发生了一些什么样的事情啊，就是比较熟悉。然后第三次旅行布道，这个我还没有学习到这儿，所以说前面老师讲的就比较亲切。我是觉得给我们讲了这么多之后，那就是比较熟悉。如果是没有前面这些学习呀，没有这些基础的话，如果听使徒行传可能是会有一点点吃力，所以说要在这个神的话语上下功夫，这样就是听得比较清晰，然后最起码对这个事实有一定的了解。然后老师再给我们讲，以后再讲加深印象，再讲属灵的含义，一点点进入的时候就会顺理成章的就会接受。感谢主，感谢老师，也感谢弟兄姐妹，我们又可以一起每天都可以学习了。那我就分享这么多吧。就是还有就是说他就是怎么样上升，怎么样再来，就是对那个在使徒在那个启示录里边这些就描述的比较清晰。比如说在启示录五章六到十节呀，还是启示录六章第二节，就说的比较清晰。那我之前就说，哎，怎么老师讲的时候怎么一下跨越到启示录了呢？就当时就是觉得，哎，怎么能连接得上呢？其实这个圣经都是它都是有连接的。如果老师不这么讲的话，那自己怎么想的都想不到，他这个使徒行传怎么能跟启示录连接上发生关系？所以说我们这样的学习太有必要了，感谢主。那我今天就分享这么多，那请温森弟兄给我们分享一下吧。温森弟兄，你方便吗？方便。感谢老师，今天的分享啊。然后也借着今天的一些使徒行传的这个整个尊览我这里可能也分享其中一个画面，然后给大家可能有更一个清晰的对整个启示录的时间轴会有一个更贴切的了解。这个是新约保罗书信的这个时间轴就是这个主后的48年、49年、50年到68年这一段期间保罗第一次布道第二次布道、第三次布道，然后来到第一次的软禁在罗马，跟第二次的监狱在罗马，然后殉道然后像赵姐妹所说的就在第一次布道的时候就也写了加拉太书，然后第二次布道的时候在大概主后51年就写了这个帖撒罗尼迦前后书，然后第三次布道的时候就写了哥林多前后书，还有这个罗马书这些都是在他的不同的这个城市所写的不同城市所写。然后来到这个保罗第一次的软禁在罗马的时候呢，就写了以弗所书跟哥罗西书还有在62年的时候也写了腓立比，也是在罗马，都在罗马。
所以这个紫色的全部都是教会书信啊，教会书信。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在保罗就是从第一次软禁过后被释放，就到处传道哦，就写了前后就写了提摩太前后书跟提多书，这里的就是教牧书信啊，教牧书信，就是签名就是我们做领袖的就是教会的领袖的的一个一个我们要如何来参照保罗的劝勉来在这个成为教会领袖所需要当的一些责任，还有要如何去做好自己的本分哦。从这里呢给我们看到很多很宝贵的信息，很宝贵的信息，也让我们能够学习在尤其是当我们读新约的时候我们能够更清楚的了解到在这个当时候的这个世界他们是如何来一步一步的把福音把它扩展开来让这个怎么说让这个教会的这个就是神的国度可以开展。其实上个礼拜当这个讲到这个这个受难节还有复活节的时候我的教会的信息特别提到埃及其实很多时候现在我们看保罗所传的这些地方有一部分到今天都是在这个基督化的这个国度当中当然如果你从另外一边就是像小亚细亚就是那个七个教会现在是属于土耳其的地方也是回教的国度同样的埃及也是一样也是在罗马灭亡的时候然后这个阿拉伯帝国兴起的时候在这个时间点上所以可能这些如果没有保罗的这些布道跟许多像马太马可路加十二使徒在不同的一个时间点布道的话我们看到有一些国度就是继续的传承这个基督的福音直到如今然后有一些国度就好像小亚细亚就是现在的土耳其还有尤其是埃及其实有很多尤其是土耳其跟埃及的教会除了在这一个这个十大逼迫罗马刚才老师或者是雅哥有在重复的这些十个罗马这个帝王的逼迫以外可能都是进入这个所谓的教这个天主教的这个大公教会时期然后到直到如今都是以基督化为中心思想的一个国度但是这里也要特别提到像土耳其啊埃及这些地方他们所经历的这个属灵的逼迫远远超过许多的地方因为直到这个君士坦丁这个把整个罗马把整个基督教就是成为一个合法的宗教过后一些欧洲的国家虽然他们都经历了这个历史的洗礼但是像土耳其埃及他们同样除了这个历史的洗礼之外也受到许多回教徒的逼迫直到如今所以在这些逼迫患难当中如果不是这些先贤的这个殉道者的血
洒下来啊，然后让我们能够福音的种子啊，能够茁壮的成长。真的，这些有太多太多的这个历史的事迹，殉道者们在这个传道的过程哦，他们灵验的把献上自己的生命哦，也要把这个福音传到地极，这种精神哦，是我们现在最缺乏的。很多时候我们会因为一些小的这个小逼迫，或者是一些觉得哎呀不要管了妥协，造成我们有时候羞愧主的名啊。当然说是容易啦但是当要做的时候却是另外一回事。就好像许多人说信耶稣得永生是啊，信耶稣就得永生好像耶稣的这个教义或者是教导是这么廉价的。但是虽然我们不叫这个是廉价的恩典，而是白白的恩典白白不是廉价廉价也不是白白因为那时候这句话的传讲是因为在逼迫的底下很多时候当你说你信耶稣一只脚就已经踏进鬼门关了。然后好比今天我们信仰不管在任何的一个地域都是相对来说都是比较自由的。如果比较当时候保罗时代还有许多这个使徒时代的这种逼迫真的是微不足道所以我们可能真的是要接着学习新约的这些保罗书信、教会书信、教牧书信更能够让我们感同身受也让我们在这个时代有受到逼迫的人们这个信徒们能够得到安慰能够得到安慰因为这个世界是短暂的曾经有一个罗马的皇帝我忘记是谁了他自己出当时候他出了一个硬币这个硬币的这个内容讲基督教在我的这个在我的时代已经完完全全的被灭绝了他骄傲到一个地步把他的功绩把它打印在这个他所发行的硬币里面说基督教在我的统管时代已经灭绝了但是今天讲这句话的这些帝王们已经过去了已经死了但是我们看到福音的广传是对于当时的这些人们这么大的逼迫基督教才可以存在吗但是如今我们身为主后2022年的今天我们看到神的国度不是像这些帝王们所说的在我的掌管之下灭绝了当时候的极权是可想而知的但是如今2022年基督教没有灭绝反而大大的兴旺所以很多时候我们不要把好像说一些的这个国家的逼迫看着是哎呀我们没有盼望反而基督教是在越逼迫的环境下更真正更能够茁壮的成长为什么呢很多时候他把一些他会把一些一些真正要在神国度侍奉的这些牧者们或者是这些使徒们不是使徒们就是这些
这些信徒能够真正的在这样的一个逼迫的环境下把它这个提炼萃取然后把许多的这个现在这个时代教会里面的残渣把它自动的把它排挤掉然后让教会真正能够留下来的人就是这些甘愿为主拼使命工作的人所以非常期待老师在这段期间里面讲新业的时候能够给我们这方面的得着我就分享到这里把时间交给新义姐妹在吗听不到，听不到。听得到吗？啊，现在听到了。哦，太好了，感谢主。现在听得到了，就是就很感恩，然后又可以重新恢复这个上课了，也。就是特别的好嘛，因为我现在不是被那个隔离在家嘛，在上海这边疫情挺严重的，然后每天我们在家已经就是十几天快20天没出门了，一直在房间里面，然后其实如果没有上帝的陪伴，没有然后感受很多吧，所以可以重新再恢复上课。我自己是也很，就是也有在反映上课也不是特别又没有声音了。那个星宇那个声音出不来，那就把声音交给昌美，那信号不好。对对对，交给昌美。嗯嗯。哎，好的，感谢主啊，谢谢老师，也谢谢弟兄姊妹的分享。那么其实，我是刚停下来啊，因为我一直在工作，在运动。那我今天还是感谢主吧，听的还是挺有收获的。谢谢老师，让我们这样恢复正常的学习。
首先我们老师在给我们讲使徒行传的时候看到说使徒行传的背景，那么也看到说在什么样的光景当中，那么使徒行传的就是也就是说整个的使徒行传给我们总览鸟看了一下，从基督的升天、马可楼的祷告，还有就是拣选马提亚到五旬节圣灵的降临，那么看到彼得传道使三千人得救，包括门徒他们卖田产家业凡物公用，那么也看到说他们真的是当我们继续学习的时候其实也很期待，让我们也知道说那个当圣灵降临的时候彼得就是说使徒们他们的能力，就像我们昨天刚过了复活节，那么过了复活节主耶稣复活了，圣灵就住在我们心里，在我们在新约时代嘛，那么也看到说圣灵就是凡被圣灵引导的就是神的儿子，让我们也知道真的是他们就是说当彼得他们跟随耶稣三年的时间就是没有什么能力，但是只有我们的主复活了，五旬节圣灵降临了，有能力，就是看到十字架上的能力，这种能力给了使徒彼得，同样今天只要我们渴慕，同样也会给我们看到这个十字架的能力。那么还有一个重点，我就说看到他们都是这也是老师还没分享的啊，因为我刚才在看，我刚安静下来看到门徒们就是聚集同心祷告，那么他们都同心合一的恒切祷告。其实我觉得今天老师给我们的知识包括接下来我们在跟随学习的过程当中不是单单我们对使徒行传有了多少的知识上的了解，更深的是我们能进入能结合到我们的生活当中，那么他们那时候就是说能同心合一的恒切祷告，那么结合我们的生活实际看看我们自己在每天别说在未来了，在过去在未来那么我们的祷告是不是恒切祷告，那么我们是不是每天要有祷告在神的面前，那么我们的光景相信谁都会知道，借着我们的生活的实际，那么整个使徒行传就是说有五个大，有分了，老师分了五个部分，一到五章看到说圣灵降临，那么彼得就使三千人信主，六到八章说到斯提凡殉道，包括教会受逼迫被分散，那么其实在这个斯提凡殉道教会受逼迫被分散的时候，我们看到背后是福音的就是说就像我们目前从三月份我们所光临的面临的光景也看到说是因为就是说福音的传开所以说凡事都有主美意，让我们在真的是在环境当中，尤其是老师在讲到七个教会的时候以弗所、士美拿就是别加摩、萨拉那我记不住啊，怕说错了，所以这七个教会当中士美拿教会他要受逼迫十日，所以在那个逼迫当中说有功就是说有生命的冠冕为他存留，那么要存心忍耐那么我们目前的光景是不是这样的，要比那宽松多了也给我们一个很好的警醒。那么从第九章看到扫罗，那么扫罗信主在大马色的路上时候遇到主的时候他的生命有一句话就说的很好，其实想到说到扫罗的时候我就想到有一个就是有一句话，有一个传道人讲的一句话就说扫罗他的一生就葬送在那个遇见主的大马色的路上，因为扫罗他是我们都知道他是逼迫主的杀基督徒的，那么正因为在大马色的路上他遇到了主，他的名字的改变是改成保罗，从此以后他就走上了服事的道路其实也带给我们很多学习的功课。那么今天我们的名字从我们原始的名字从父母来的名字到我们今天每一个都是文威的名字，也有一个新的名字就是基督徒，那么我们该如何就是真的像基督徒的样子这也是我们所思考的。那么十到十二章看到说哥尼流信主，那么彼得开启了外邦人信主的门也就是说哥尼流全家都信主了，是因为彼得我们就很容易想到那个他看到的那个异象有四个角，那么他不敢吃的时候主说都是我洁净的你可以吃的，那么彼得的顺服就看到把福音带向外邦人，
也看到哥尼流全家信主，这也带给我们很多。那么哥尼流全家信主，那么我们的全家是否也会也都信了主，也非常感恩嘛。在这个学习的过程当中给我们一个很多的就是思考，带着问题，带着我们结合我们的生活实际，你就会得到的不一样。那么十三到二十八章就看到说是记述的整个是保罗，那么这里让我们看到，那么保罗和巴拿巴，那么从此以后我们在听的时候就你就会很好的思想。那么保罗一开始是说的经文当中很清楚的说到巴拿巴和保罗，我们注意从哪一章哪一节开始就换成了保罗和巴拿巴，这是一个转移，也是一个转换。也不是说巴拿巴就不重要了，就说明从此保罗就起来了，他的生命起来了。那么也看到说保罗他的旅行，那么保罗他的第一次旅行，也就是说他和巴拿巴，那么尤其在这个过程当中发生了很多就是故事，老师刚才也跟我们分享了，包括说尤其是马可福音的马可，一开始第一次保罗就是马可他参加了这个旅行布道的时候，他因为胆小，因为什么原因，就是带着问题我们去学习，他因为什么原因他退出了，然后后来是巴拿巴不放弃他的侄子，然后又把马可给就是就分开了，就他们就单独的巴拿巴去带保罗，这也就巴拿巴和保罗分开了，不同的传道旅行，那么最后保罗我们知道他还是接纳了马可，就像儿子一样对待他，是因为马可的生命被改变，这也带给我们很多学习的功课。那么我们也知道保罗在第一次旅行当中写了加拉太书，就像刚才温神丁给我们所分享的。那么第二次旅行是保罗和希拉，那么也就是说在他写了就是帖撒罗尼迦前后书。那么在十九章到二十章呢，看到他第三次旅行他在那个写了是就是哥林多前后还有罗马书，包括保罗他是在罗马被软禁，那么在软禁当中他写了就是说就像刚才外神弟兄给我们这个图也非常好，也谢谢外神弟兄，那么就是说写了以弗所书、哥罗西书还有腓利门、腓利比书。那么保罗在最后的时候在第二次在监狱的时候在罗马也是写殉道嘛，他写了教牧书信、提摩太前后书还有提多书，带给我们一个整个的就是说新约圣经当中的宗览，包括保罗可能是有如果我没记错的话是写了十三封书信在新约圣经当中，那么他的教牧书信还有监狱的书信监狱书信也就是教牧书信，所以让我们很期待就是未来老师对我们的分享，让我们带着就是说这些问题带着这些思考的时候去学习真的是再结合我们的生活生命的实际看看我们自己到底有哪些境界的学习的我也非常感恩也恢复了这样的学习。那么包括老师在给我们讲到那个结合启示录还有就是说单以理书包括整个启示录那个白马黑马就是整个的七印七碗包括七印七碗它都是前四后三的那种方式也带给我们很多学习的功课，包括白马呢福音那么象征着它一种是象征的手法红马也就是战争，黑马是饥荒，灰马是死亡，包括第五印的时候看到殉道者等候复活到第六印就地大震动日头变黑像毛布满月变雪像就是变红像雪。那么整个的说就看到说白马福音的时候让我们想到就是越有逼迫的时候那看到福音的广传，也看到说传福音也是说那不是主说嘛，说从耶路撒冷到撒玛利亚直到地极，也看到说从中心到各地。那么其实带给我一个看见就是说那么中心结合到我们自己也就是从我们的家庭到外，那么我们从创世纪就知道福音是以家庭为单位的，那么我们的家庭当中是否肯定我是说我自己肯定还都没有全然归向主的，也带给我们很多的启示那么从家庭到外
从外从内到外，那么主圣经当中告诉我们说，从耶路撒冷也看到说他们在传道的时候有两条线，老师说有两条线吧，也就是说从耶路撒冷是一条线，那么是内部的，那么另一条线也又看到是说从那个字我好像没记住，因为我一直是在听的，还在忙活，叫什么提啥，那个地点叫啥，三个字的，我忘了啊。所以说就看到说那个传福音是传向外邦人的，也就是福音马提亚好像是，我不是马提亚，就是说安提亚吗？对，安提亚，哎呀，感谢主，可能就是说老师说看到传福音的有两条线，从圣灵开始，五旬节圣灵降临开始，他们出去传福音，那么第一条线就看到从耶路撒冷看到内部的建造，那么也看到说从安提阿是往外传的，尤其是传向外邦的，其实带给我们一个很好的看见吧。那么我们的传福音真的也是说从家庭往外传，也从我们的教会传到就是世界各地，带给我们很多的想法启示，那么也非常感恩，借着这样的学习，借着我们带着这样的各种各样的问题，真的是每天我们上平台的时候也祷告，求圣灵与我们同在，无论我们是在工作在做工或者是专心的听，相信主与我们同在的时候，我们就会大有得着。那么我们听了以后真的是就是像老师所说的吧，能真正的是让我们都能进入，能活出，最后我们都能成为基督的精兵，都能成为别人的祝福，成为众人的祝福，也不枉老师这么辛苦的给我们就是这样，还有就是大家的陪伴，尤其是我们教会为了就是大家来上课都牺牲了早早的时间，所以就是不枉费这个时间吧。希望我们都能有更深的进入和得着，感谢主。那我就把时间交给金牧师。哎，感谢主哦，我这有一个什么掉线了，刚好是两个，大家听到吗？金牧师听得到。那感谢主哦。那个好像是每一次分享的时候人都会马上下去，我是觉得说那个雅各为啥，那个我明天也会说一下，就是说老师讲完了，然后为什么跟那个雅各你把他给整理一下，正式再来那个把仔细的讲，最我们的目的就是想把这个使徒行传整个过程都把它吃下来，使自己每一个人都能够会讲哦。我们不是为了观光来听，我们是为了要进一步的要学会传福音，学会讲道，因为我们这里上来的人都应该说是神的手中的工人啊，每个人的目的就是为了要怎么样为主摆上。所以呢老师虽然讲的呢时间比较短，那我明天也会说最好呢不要下去啊，我们要听呢就听得明白，然后呢能够有点得着啊，然后操练自己能不能够会还给老师，自己也能不能讲。当然说一开始训练的时候会比较难一点，像那个超美这样的整个过程可能会比较难一点，但是呢也要去操练啊，也要去操练。然后我觉得为什么你这样呢前面很好重新这样的归拢一下，然后呢反复的那个迅速说一下，这样呢我就觉得是特别好特别好。所以呢我明天呢也会提醒那弟兄姊妹不要下线那么早，雅各你要有点准备把整个过程重新用自己的方式来讲出来给弟兄姊妹听一下听一下，这样的会好一点啊。好，我们今天感谢主，这是一个训律，然后在训那个律里面呢应该这么开始就应该要把握，这个把握是把一到十八章整个框架有，如果我们有这个框架
一开始就有个很好的石头形状的框架，那我们会掌握下面的讲，其实下面讲的都是一些可能你们我们大家多多少少有一点知道，最重要的是这个框架，这个框架要在你的脑海里，第一章讲什么，第二章讲什么，是不是？然后那个时间背景历史来历，这个要掌握的好，才能够把使徒行传学得好，这是非常非常重要的。谢谢威神跟那个雅各付出了，然后我们也多多更多的为这个祷告为这个祷告。我们现在是要成为教导将来要教导别人的人，所以我们一定要学会讲出去这样的一个概念，在我们的里面去带着这样的一个心态去学习。我们更多的要为这个平台上的弟兄姊妹来祷告建立这个平台是为了像老师说的培养出十二位精兵来，那我也相信我们每个人上来大家都会能够学会成为神的工人感谢主谢谢昌美的分享从头到尾再捋一次是个很重要的。我们来祷告，求神来保守我们这个平台。爱我们的天父，我们满心感谢赞美你，谢谢你的爱，谢谢你的恩典，谢谢你让我们能够主啊现在开始就学习使徒行传，主啊让我们在这样的一个训录里面，主啊把这个训录搞清楚了，我们接下去听就能够听得更加明白，接下来只是一些门使徒们的工作，他们是怎样去宣讲，他们是怎样训道，他们是怎样被圣灵充满，他们又是在那个时代中是怎样为主成为有用的器皿。今天我们也是一样，主要我们所以训述是非常的重要，愿弟兄姊妹回去回顾这个训述，能够主啊把这个架构放在自己的里面，主啊也能够主啊传递出去。亲爱的主，我们就向你感恩，我们就向你赞美，主啊你是配得称颂配得赞美的主，主啊谢谢你的爱，谢谢你的恩典，求你祝福我们这个平台，主啊为明天的主要课程交在你的手中，亲爱的主啊愿你自己来祝福，让这些弟兄姊妹不要这样的下去那么早，唯有你来做工，唯有圣灵来感动，主啊若是我们人催他真的若是没有用，唯有你圣灵的感动，圣灵的主啊工作才能够是最真实最实际，主啊愿你圣灵帮助我们，使我们每个人都能够单单来仰望我们的耶稣基督，主啊我们向你感恩和赞美，为我们的老师这样的忙碌也交在你的手中，为 KUG 交在你的手中，主啊他正在为 KUG 主啊真的是掏出生命在服侍，主啊求你来祝福加添我们老师的身体灵力都能够身心灵健康，主你自己亲自来做工恩待和眷顾，祝福我们这个平台所有的众弟兄姊妹，纪念他们的白善，纪念主啊老师这样的付出，纪念威神史蒂芬，主啊还有那个雅各长梅赵姊妹，主啊我们真的是向你感谢和赞美，为我们的主啊心语在隔离中交在你的手中，主啊谢谢你，主啊心语翅膀他们都能够来上来听，主啊我们向你感恩和赞美，主啊我们为了这个平台也是为了我们成为宣教士，主啊成为你有用的器皿，按照圣经的真理来教导来传道，主你来掌完全举手为恩待所有这个平台的众弟兄姊妹，愿我们主耶稣的怜悯，愿我们的天父的慈爱，圣灵感动，一直与我们同在，直到永永远远。阿们。好，我们也一样用主祷文来做结束。我们来背主祷文。我们在听到吗？听到了。听得到，听得到。愿你的国降临，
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门。阿门。雅各，我要找你有点事啊，我那个快递的事。好，那我们就明天见啊。明天见。明天见。明天见。